2012年3月，父亲发现他的大便呈黑色，该情况持续了7天。每次如厕后，他都会感到非常疲倦和头晕。由于感到担心，于是我俩就决定到医院检查。检查结果显示，我的父亲已经失血过多，必须要住院观察。之后，医生证实父亲已罹患第二期大肠癌。2012年5月，体检之后再次证实他确实罹患大肠癌。他从8月起开始每天摄取100粒艾汤蓝藻，直到今天，他仍然维持同样的摄取量。2012年10月，医生本来要为他动手术，但最后却换成为他进行活组织切片检查而已。2012年11月，医生证实他的大肠里并没有癌变细胞。他在2013年3月也再次进行了血液测试和扫描，而医生也证实了确实没有癌症的迹象。为了安全起见，医生于2013年6月为他进行了 CT 扫描，然后又再次证明他的肠道里并没有任何癌症迹象。感谢爱康，感谢 MRT 理念，还有感谢爱康蓝藻。这位就是我的父亲 Yu Zhuxiu 先生。我今年69岁，我仍然非常健康，谢谢爱康蓝藻。